礼物慢一点儿。这边，走，礼物，这边。不好意思，你没事吧？好巧。手机修好了吗？那修好了记得告诉我，我给你转账。好。礼物。要不然一起修吧。省得转来转去了。现在啊？你有时间吗？挺好的。你心情好点了吧？也谈不上好坏，就这么干着呗。加油啊，守门员！你也是，摆渡人。上车嘛！来了。挺好听，好不好听啊？好听，听我来合唱的。新年好，我们唱歌，我们跳舞，祝福大家。新年好，我们唱歌，我们跳舞，你稳住，祝福大家新年好，新年好呀，祝福大家新年好。夜晚来临，路灯还未明，夜空的繁星照亮了拥抱孤独的我们，熙熙攘攘，像一地的匆忙，一如往常，花开要紧。时光的勇气，温柔的风吹拂着那温暖的光，吹过屋顶，吹过眼睛，吹进了心底，这是谁？融化了美丽的回忆。那枚戒指后来找到了吗？戒指。哦，没有。那，你跟你前女友就不能复合了吧？听说他已经回老家了，而且还交了新男友。祝他幸福。特别为他高兴。我也为他高兴。喜欢吗？喜欢，是我说过最好听的奖。我是说我。你喜欢我吗，罗大淼？无论是晴雨，有什么风景，等着你来我梦里。你是认真的吗？天野或荒地，还有银河里。看把你给吓的，当然不是认真的啦。过年了嘛，开个玩笑而已。反正春晚也那么无聊，对吧？那什么，你还值班吧？那我先撤了。我真的不值班。啊？
我是留下来陪他们过节，这回来没事了。哦，那我接个电话。喂，亚楠姐。3月，师傅出事儿了。啊？刚才警察联系老高，但他在外地回不来，办公室没人，我得赶紧赶过去。啊？你能去趟派出所吗？我可以啊。那行，有什么情况随时跟我说啊。啊，好，放心吧，亚楠姐啊。我有事得先走了，饭盒我下次再来拿吧。拜拜。3月。啊。3点发了。新年快乐。这是什么？我在这儿撒下过骨灰，结果没过多久，当时这儿开出了好多小花来，那种小小嫩嫩的，特别可爱。冬天的时候谢了，现在又有花骨朵，看见没？嗯。今年还会接着开的。我小的时候，大姨跟我说，每一棵树下都有一个灵魂。那个时候，我就觉得他在鬼扯。但现在我有点相信了，可能死亡不是什么都没有呢，可能是另外一种开始，可能什么也带不走。但可能总会留下点什么，哪怕是一朵小花，但能从灰烬里面开出来，你不会觉得很神奇吗？嗯。我每天在殡仪馆接触那么多死亡，憋屈的时候是真的憋屈，但等到这朵小花开的时候，还是会觉得很开心。要是能有一个能跟我分享这个开心的人，那我就会觉得好幸福。话以前，我眼里哪有这朵小花啊？看不到的呀。3月，你真好。是好人卡的好吗？不是。那是什么好？是想和你一起看小花花的好。